为了提早让乡民劳力过中秋，山西乡公所十九号暗时将伫山西国小举行风光好运山西乡的中秋晚会。山西乡长苏伟俊就表示了，这届中秋晚会除了劳力节目以外，佮准备了400多项的抽奖奖项，有够再个村的电视、佮有 iPad 等等，全部等待大家做回来抽奖。乡公所大厅就亲像仓库共款，挤满了明仔载暗时要抽奖的奖项，有铁马、电动机车、电视、iPad 等等，拢总400多项奖品，等要予乡亲早登去厝。咱山西乡公所吼，自去年咱就办这个中秋晚会。那么中秋节是咱中华文化吼，咱台湾的三大节日之一。那么今年咱依然嘛是有继续举办咱这个中秋晚会，希望借着办这个中秋晚会吼，予咱的乡民会当有更加做欢乐的时光，也希望会当予厝外去打拼奋斗的遮一挂乡亲会当倒来甲厝里团圆，来团圆的这个中间，还佫有这节目通去看，希望大家来共同参与。那么咱今年拄好伫新历的9月19，要来举办这个中秋节，伫礼拜六的暗时，那么希望大家会当共同来参加。那有现场吼，咱有这个活动有真迄个活动。很生动的这个表演哈，表演节目好几个，那么嘛有真侪迄个奖品会当予咱乡亲来摸彩，希望大家会当能够度过一个欢乐的中秋晚会。山西乡中秋晚会将伫下晡5:30由在地乐团进行暖场，随后搁靠艺人陈随意、徐永林表演，并且摸彩，欢迎大家做伙热闹。新竹华新闻李炳宏，山西采访报道。